2024年龙年属虎的朋友遇到的凶星会有三颗，第一颗叫做天哭星。如果你本身是比较悲观、负面情绪比较重，甚至比较容易忧愁感伤的朋友，这颗星一定要去化解，不然你在龙年你会觉得负面情绪会更为的高涨。好，那胡老师建议佩戴一颗莲花图腾的天珠，有助于维持你的情绪在一个平稳平静的状态。第二颗星叫做天狗星，这颗星主血光跟车官。胡老师通常看到遇到车官都建议一定要做提早做防护。那天珠里面莲师法器的图腾最有助于避车官，那你可以选一颗莲师法器图腾的天珠做成车挂，挂在车上会很有效。第三颗叫做吊客星，如果属虎的朋友你有家人是大病小病不断的，在龙年这个家人大病小病的状况会更为频繁，那胡老师会建议你请一颗叫做平安十字佛的天珠放在家里供着，这个会有助于同住家人健康状况的维持。